Let me try, we just go with emotions. Close your eyes, ease your mind for a moment. Need no smoke to make you feel you floating. You no joke or you pressure, you know it. I don't follow the pressure, I be handling the business. Get it finished, no extras, don't get into specifics. Wave maker. Hi, 各位，我是 Chris。 没错，现在时间7月5号12点17分，我才从韩国回来不到两天，我要飞香港。那这次我们是做香港快运，那其他的到香港再说。Wave maker, I came up out the Pacific. No, you don't trust what you can't see. Some things I live to believe in. I just wanna know you believe me. 各位，我抵达香港啦，因为我搭的是香港快运这样，然后它是比较小的飞机。其实它降落的时候蛮晃的，好像在坐海盗船，心痒痒。然后等下往饭店移动 ，Let's go。I just wanna know you believe me. You feel nothing good in life would be this easy. You don't trust what you can't see, but some things are too good to believe in. I just wanna know you believe me. Yeah. How could I lie to you? Why you tripping? I just want serenity, so you can miss me with the negativity, and you can witness all the possibilities.And it hit different when you feel the energy. And I'm a lot of energy for enemies. 嗨，各位，我到饭店了，现在马上来带你们 run tour 一下。一进门就是我们刚才放的行李，然后一张双人床，然后电视，那这边有个镜子。我们订的饭店真的超小，然后卫浴设备非常简单，马桶。然后莲蓬头，而且它莲蓬头是固定的那一种，最重要就是这个来了哦，各位眼睛不要睁，眼睛不要张，不是眼，不是眼睛不要张开，眼睛不要给我闭起来哦。坐上人中之后在海平线，那是那的星光点点，其实这 view 很棒。I keep the peace, I let the hate be rest in peace. I take it from the streets and bring it to the beach.And it don't gotta end, just put it on repeat. No, you don't trust what you can't see. Some things I live to believe in. I just wanna know you believe me. 刚吃完金华冰厅，西多士很赞诶，里面还有花生酱。可是菠萝油卖完了，就很期待菠萝油。然后还有吃叉烧公仔面，赞的。好，现在去香港街头逛一逛。我现在走到一个路边的天桥上，每个地方都超好拍的。我现在直接跑到对面给你们看哦，我真的是随便跑哦，一二三 ，Go！ 每个地方都出大片，真的超猛。You don't trust what you can't see, but some things are too good to believe in. I just wanna know you believe me, yeah. How could I lie to you?香港的地铁其实算蛮拥挤，比较不新啊，可是很酷，就很像自己家里厨房的感觉，有很多瓷砖啊，然后这地板就很我阿婆家的。来到了金多宝这一条，非常适合拍照啊，也是用闪光灯的。But some things are too good toI just wanna know you believe me, yeah. How could I lie to you? Don't fake this, I promise we can make it, you trust me. 现在到了肥姐小食，它是冷盘卤味，排超多人。Yeah, you trust me, for sure you'll be alright, I know we're happy. 现在排了肥姐小食，现在是数学看看。到没出现的那种，原地炸酱面的那种。再买了这杯椰子烧，刚好，它喝起来奶奶的，然后真的很甜。而且你摆把手都真才是。Green car, on top, I'm jerking on the runway. Say I'm doing fine. I never thought I'd
超级多人，我直接排到下面那个楼梯啊。他们的牛腩超大块，而且超多块。我嫉妒你的爱其实如虹，一个人祈祷居不下的天后，你的不是我。现在要走去太平山啊，山顶看一下风景，观光客必备，然后风超大现在。全糖啊，阿森，说一下刚才那个九记牛腩，其实真的超好吃的，可是有点偏贵，然后它的那个汤有点咸，自己斟酌一下，可是真的好吃。还有看到一大堆鸽子啊，给你们看一下，啵啵鸽子。看到缆车，我直接趴在那边，缆趴着。欢迎归国。现在要坐缆车回程。下山啦、啊，下山蛋。I got that pit pit a patter. I think your world's gonna shatter. Yeah, when we get down to what matters, you and I. Yeah, don't sit around me. 先吃个富豪雪糕，吃完坐摩天轮。Don't know what you're trying to prove. Take it.All this time, 'cause baby you want everything I want. Don't waste my time playing all these games. I'll come and see you, girl. I can see through you, blur the lines. Let's play this game. It's 2 a.m. on the这个馄饨超级好吃，里面那个虾仁超多个，超扎实。我明天会去太子吗？明太子。边走边喝，买个微微小吃，微起来。刚刚买了微微小吃，烧麦，四串的串烧，台币300多。我先吃吃看烧麦，看好不好吃。先喝一口酒。上菜了，牛肉、冬粉，然后三明治、炖
咕噜，柠檬茶。这个炒蛋吐司真的超屌。刚吃完澳洲牛奶吐司，然后我们吃了牛肉通粉、意蛋三明治和炖奶。那个通粉吃起来其实就很像意大利面，然后用盐水泡过。就是如果觉得自己不喜欢的话，就可以不用点。那那个鸡蛋三明治真的很好吃，它里面它是用炒蛋哦，可是做起来就很像蛋沙拉，然后绵密的口感，然后热热的很好吃。然后它如果要烤过的话，要加两块港币。然后那个炖鲜奶就是奶酪绵密的升级版，也是真的超好吃。现在要搭两站去金钟，去金钟干嘛呢？穿着金钟罩铁布衫去找金钟国领金钟奖。好，尬了。张立东街，刚刚在对面这家咖啡厅买了一杯拿铁，忘记拍店内摆设给你们看了，可是我喝完了，还不错喝啊，40港币。160台币，它外面蛮好拍照的。刚刚喝完那家咖啡厅，现在走去湾仔的蓝瓶再喝一杯，顺便休息一下，因为现在正中午超级热。我现在坐在湾仔蓝瓶的三楼，蛮宽敞，蛮明亮的。然后这个是什么柠檬气泡水吧？然后这个是我的 Americano。现在到了 Breaker House， 然后我要买蛋挞。听说他的蛋挞很好吃。Now they wanna ride, be my psychic. I ain't selling weight, but I know that I smell just like it. Look, okay. 好，接下来试试看刚刚买的 Black House。它吃起来就是肯德基的，可是它的皮比肯德基的再软一些，而且是很好吃的。我现在想拉屎，我找不到厕所啊。超痛，肚子超痛，好，赶快去找。我现在在中国站，啊，不是金钟站，金钟站铁布衫，肚子超痛。跟大家讲，我刚才找到一间厕所，结果他在清洁中不给上，我现在直接冲到二楼。各位，我的人生终于从黑白变成彩色的。刚才肚子真的有够痛，而且你知道吗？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自己一个人有一个很奇怪的定律。就是我不要上厕所的时候，不管去地铁出什么站，旁边都会是厕所。然后结果我要上厕所的时候啊，怎么找都没有。我刚才真的是用我意志力在撑欸，而且重点是刚刚要进站才能上厕所，花了我3.9块港币，花了16块拉屎。好，我们现在走进来，我们准备去寻找那个牛杂的咖喱饭。咖喱各位，就是这家泰安牛，泰安龙牛杂。哎，刚刚买了泰安龙的牛杂。然后它有这个牛肚，这是牛筋，还有胡萝卜、白萝卜。好，先吃吃看牛肚。这是我们网络上做功课，听说是在地人才知道的鸡蛋仔美食。点了一个原味的，24块，差不多是
90几块台币。好了，拍到鸡蛋仔了，自己现在它的口感，然后再跟你们说它好不好吃。它有点像那种我们台湾有人结婚会送的礼饼的那种薄的饼干，然后它里面是空心的，空心的，然后脆脆的。现在我们在铜锣湾，然后要去吃谭仔三哥，铜仔三哥，不知道等下在铜锣湾会不会遇到铜锣湾扛把子，或者是路边看到铜锣烧。上菜啊，我吃的是猪润的，猪润应该就是猪润，对。然后汤头很酸，然后我点五分之一辣，加点腐皮。太狠了，来香港喝天人名茶，然后我点了一杯珍奶，看会不会喝起来跟台湾的一模一样，很期待哦。刚刚买了一杯天人名茶，来喝喝看它跟台湾的有什么差。我们现在要走去香港站，然后等下去中环码头坐船，然后去维多利亚港，顺便去唱《维多利亚的秘密》。各位，我刚才看成消防口场哎。七号码头往尖沙咀，然后去星光大道看林宥嘉还有萧敬腾。等下再看一下，看不看到杨宗纬啊？这一份情永远难了。超级多人的，而且你现在还有进香团吧？超多人，多人混战。我现在上船了，各位，船好晃哦，而且今天是免费搭乘，太酷了。奥特曼，奥特曼，社会摇，打怪兽，打怪兽，是社会摇。现在去完星光大道，好，现在回饭店买个宵夜，然后配啤酒，享受香港最后一个晚上。Stay high for a minute, tongue tied, I don't wanna go home. 各位早上好。今天要先去尖沙咀吃旺季饼，然后就要直接去机场，因为我们是下午2点多的飞机。各位，我超想吃这个的，小红书上超红，但是它是 lunch 啊，11点半，现在才9点21，绝望啊！上菜喽！他们是一个 set， 然后我吃什么三文治三重奏的，感觉超好吃。然后重点是它的奶茶超好喝。各位，这个三文治超好吃，口感超扎实，蛋超厚，真是蛋超嫩，还会滴汁哎。各位，我刚才录影录到一半吓到了，我本来录窗外这些风景，我直接吓死，它是透明的。Hi， 各位，我是 Chris， 要回台湾了，结束我香港4天3夜游了，然后一个礼拜之后又要飞日本，
那这一个礼拜我就在家好好剪片，好好休息，准备日本的行李。喜欢我的 vlog， 记得订阅、按赞、加分享。好，废话不多说，我们台湾见。你们知道危机是什么吗？危机就是转机。